我作为留学生，很多次听到了关于扶贫的政策。今天我们来到了凤梨产，有句话说得好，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。通过这次活动，我感受到了乡村振兴，更加深入了解了中国，读懂了中国。之前这个地方比较贫穷，后来通过劳动成立了分米厂，把生活变得幸福美满。有一句话说：“一分耕耘一分收获。”为了更好的、美好的生活而劳动吧。